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你知道吗？超70%的人对太子参这种传统中药材一知半解，却可能在日常生活中盲目使用，给自己的健康带来潜在风险。今天咱们就全方位深入探究太子参的各种知识，从它令人期待的功效到需要警惕的副作用，从与什么食材煲汤最佳到不能和哪些食物一起吃，从什么样的人绝对不能碰太子参到咳嗽时能否吃太子参，再到太子参可不可以泡水喝，每一个问题都紧密关联着我们的身体健康和养生之道。在追求健康与养生的道路上，我们总是在不断探寻各种能够改善身体状况的方法。太子参作为一味在中医药领域有着独特地位的药材，声称具有多种神奇功效，但正因为它相对小众却又复杂，一旦服用不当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比如有人随意用太子参煲汤，却不知自身身体状况根本不适合，结果引发身体不适。有人在食用时不了解正确的搭配和方法，不仅无法充分发挥其功效，还可能对身体造成损害。想象一下，仅仅因为对太子参的无知，就可能让我们的健康计划功亏一篑，甚至给身体带来严重伤害，是不是让人胆战心惊？别担心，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揭开太子参的神秘面纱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太子参的功效。一、益气健脾。太子参具有显著的益气健脾功效。在中医理论中，脾胃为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。太子参能够补充人体的元气，增强脾胃的运化功能，促进食物的消化和吸收。对于脾胃虚弱、食欲不振、倦怠乏力等症状，太子参有着良好的调理作用。现代研究表明，太子参中的有效成分可以调节胃肠运动，促进胃液分泌，提高消化酶的活性，从而改善脾胃功能。在一些临床实践中，对于脾胃虚弱的患者，使用太子参进行调理后，患者的食欲明显增加，身体的倦怠感减轻，整体精神状态得到改善。例如，一些老年人由于脾胃功能衰退，常常出现食欲不振、消化不良的情况，适当服用太子参后，这些症状得到了缓解。二、生津润肺。太子参在生津润肺方面也有出色表现，它能够滋养肺阴，补充人体因燥热或疾病所损耗的津液，缓解肺燥咳嗽、咽干口渴等症状。在干燥的季节，或者对于患有慢性呼吸道疾病的患者，肺阴容易受损，出现干咳无痰、咽干口燥等情况，太子参通过其滋阴生津的作用，可以滋润肺部，减轻肺燥症状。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肺主气，司呼吸，肺阴充足则呼吸顺畅，津液输布正常。太子参能够调节肺的功能，使肺气得以宣发和速降，从而达到润肺止咳的效果。现代医学研究也发现，太子参中的某些成分具有镇咳、祛痰的作用，能够减轻呼吸道炎症，促进呼吸道黏膜的修复。三、提高免疫力。太子参对提高人体免疫力有着积极作用，它含有多种营养成分，如多糖、皂苷、氨基酸等，这些成分能够增强机体的免疫功能。多糖类物质可以激活免疫细胞，如巨噬细胞、淋巴细胞等，增强它们的吞噬能力和免疫活性，从而提高人体对病原体的抵抗力。皂苷类成分则具有调节免疫反应的作用，能够平衡机体的免疫功能，避免免疫过度或免疫低下的情况发生。在一些动物实验中，给实验动物喂食太子参提取物后，发现其免疫器官的重量增加，免疫细胞的活性增强，表明太子参能够促进免疫器官的发育和免疫细胞的增殖。对于免疫力低下的人群，如老年人、儿童以及患有慢性疾病的患者，适当服用太子参有助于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预防疾病的发生。四、改善心血管功能。太子参在改善心血管功能方面也有一定的功效，它可以扩张冠状动脉，增加冠状动脉血流量，改善心肌的血液供应，对心肌缺血有一定的保护作用。太子参还具有降低血脂、抗血小板聚集的作用，能够减少血液粘稠度，预防血栓形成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发生风险。现代研究表明，太子参中的有效成分可以调节心脏的电生理活动，稳定心率，对心律失常也有一定的调节作用。对于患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，如冠心病、高血压等，
在医生的指导下适当服用太子参，有助于改善心血管功能，缓解疾病症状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太子参不能替代正规的药物治疗，患者仍需遵循医生的建议，按时服用药物，定期进行体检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太子参的副作用。一、上火症状。太子参虽然性质平和，但如果过量服用或长期服用，仍可能导致上火症状。这是因为太子参具有益气的作用，过量服用会使体内阳气过剩，从而出现口干舌燥、咽喉肿痛、牙龈出血、便秘等上火表现。尤其是对于体质偏热的人群，更容易出现这种情况。在一些案例中，有人为了追求养生效果，自行加大太子参的服用剂量或延长服用时间，结果出现了明显的上火症状。因此，在服用太子参时，一定要注意适量，根据自身的体质和病情，在医生的指导下合理用药。二、肠胃不适。部分人在服用太子参后可能会出现肠胃不适症状，这可能是因为太子参中的某些成分对胃肠道黏膜产生刺激，或者个体对太子参的耐受性较差。肠胃不适的症状包括恶心、呕吐、腹痛、腹泻等。对于本身胃肠道功能较弱的人群，如患有胃炎、胃溃疡等疾病的患者，服用太子参时需要更加谨慎。如果在服用太子参后出现严重的肠胃不适症状，应立即停止服用，并咨询医生的意见。为了减少肠胃不适的发生，建议在饭后服用太子参，并且逐渐增加剂量，让身体有一个适应的过程。三、过敏反应。虽然太子参引起过敏反应的情况相对较少，但仍有个别案例报道。过敏反应的症状包括皮肤瘙痒、皮疹、红斑、呼吸急促、哮喘等。过敏反应的发生与个体的特异性体质有关。当人体接触到太子参中的某些过敏源时，免疫系统会将其识别为外来的有害物质，从而引发过敏反应。如果在服用太子参后出现过敏症状，应立即停止服用，并及时就医进行抗过敏治疗。对于有过敏史的人群，在服用太子参之前，最好先进行过敏测试，以确保安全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太子参煲什么最好。一、太子参煲鸡汤。太子参煲鸡汤是一道经典的滋补汤品。鸡肉富含蛋白质、氨基酸等营养成分，具有温中益气、补肾填精的作用。与太子参搭配，既能增强益气健脾的功效，又能使汤品更加鲜美可口。在制作时，选用一只新鲜的母鸡，切块焯水后，与适量的太子参、红枣、枸杞等食材一起放入砂锅中，加入足量的清水，小火慢炖2至3小时。这样炖出的鸡汤味道醇厚，营养丰富，适合脾胃虚弱、气血不足的人群食用。太子参的温和药性与鸡肉的滋补作用相得益彰，能够有效改善身体的虚弱状态，提高免疫力。二、太子参百合瘦肉汤。太子参百合瘦肉汤具有润肺止咳、益气生津的功效。百合具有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作用，瘦肉则能补充蛋白质和营养。将太子参、百合与瘦肉一起煲汤，对于肺燥咳嗽、咽干口渴的人群尤为适宜。制作时，将瘦肉切成小块，焯水备用，然后将太子参、百合和瘦肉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炖煮1.5至2小时。这道汤品不仅味道鲜美，还能滋润肺部，缓解咳嗽症状，是干燥季节或呼吸道疾病患者的理想食疗选择。三、太子参麦冬排骨汤。太子参麦冬排骨汤是一道滋阴清热的汤品。麦冬具有养阴生津、润肺清心的作用，与太子参搭配，能够增强滋阴的功效。排骨富含钙质和蛋白质，为身体提供营养支持。制作时，将排骨洗净切块，焯水后与太子参、麦冬、姜片等一起放入砂锅中，加水炖煮2至3小时。这道汤品适合阴虚火旺、心烦失眠的人群食用，能够缓解燥热症状，改善睡眠质量。太子参麦冬排骨汤口感鲜美，营养丰富，是一道既美味又养生的汤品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太子参不能和什么一起吃。一、藜芦。在中医药理论中，太子参与藜芦属于配伍禁忌，不能一起食用。
藜芦具有永吐风痰、杀虫疗疮的作用，但它与太子参的药性相反，两者一起使用可能会产生不良反应，影响身体健康。在古代的中医药典籍中就明确记载了太子参与藜芦不能配伍。虽然现代临床实践中较少出现两者同时使用的情况，但在使用太子参时仍需注意避免与藜芦接触，以免发生意外。如果在服用太子参期间需要使用其他中药材，应咨询医生或药师，确保药物之间不存在相互作用。2. 萝卜。萝卜具有下气、消积的作用，而太子参是补气的药材，在传统观念中，萝卜会削弱太子参的补气功效。虽然目前对于这种说法的科学依据还存在一定争议，但为了确保太子参的药效能够充分发挥，在服用太子参期间，最好避免大量食用萝卜，尤其是白萝卜，其下气作用较强，可能对太子参的补气效果产生较大影响。如果在食用太子参后不久食用萝卜，可能会感觉身体的补益效果不明显，因此在饮食安排上应尽量将太子参与萝卜的食用时间错开，以保证太子参的治疗效果。3. 浓茶。浓茶中含有大量的鞣酸，鞣酸会与太子参中的有效成分结合，形成难以吸收的物质，从而降低太子参的药效。太子参中的皂苷、多糖等成分在与鞣酸结合后，其生物活性会受到抑制，无法充分发挥其益气健脾、生津润肺等功效。因此，在服用太子参期间，应避免饮用浓茶。如果有饮茶的习惯，可以选择在服用太子参2至3小时后适量饮用淡茶，这样既能满足饮茶的需求，又能减少对太子参药效的影响。下面我们说一说什么样的人不能吃太子参。1. 实症、热症患者。太子参具有大补元气的作用，对于实症、热症患者来说，服用太子参会使体内邪气更盛，加重病情。实症患者表现为高热、神昏、腹胀、满痛、拒按、大便秘结等症状，此时身体内的邪气正盛，需要通过泻下、清热等方法来治疗，而不是使用补药。热症患者则有发热、口渴、面红目赤、舌红苔黄等症状，服用太子参会使体内的热邪更旺，导致病情恶化。相比之下，太子参的药性较为平和，虽然也有补气的作用，但力量相对较弱。对于一些实症、热症患者，如果需要适当补气，在医生的严格指导下，可以谨慎使用太子参，但也需密切观察病情变化。2. 高血压患者。高血压患者在血压控制不稳定的情况下，不宜服用太子参。太子参具有升高血压的作用，可能会使高血压患者的血压进一步升高，增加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风险。对于血压波动较大、血压控制不佳的患者，服用太子参可能会引发头晕、头痛、心慌等不适症状，而太子参对血压的影响相对较小。在血压稳定的情况下，高血压患者如果有气阴两虚等适合太子参调理的症状，可以在医生的监测下适量服用太子参，以改善身体状况，但仍需密切关注血压变化。3. 婴幼儿及青少年。婴幼儿及青少年正处于生长发育阶段，身体的各项机能尚未完全成熟，太子参具有较强的滋补作用。对于这个年龄段的人群来说，服用太子参可能会导致性早熟等问题，影响身体的正常发育。太子参虽然药性平和，但对于婴幼儿来说，其消化功能较弱，也不建议随意服用。对于青少年，如果身体健康，一般也不需要额外服用滋补药材，只有在身体出现明显的虚弱症状，且经过医生诊断后认为有必要使用太子参进行调理时，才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谨慎使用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咳嗽可以吃太子参吗？咳嗽是否可以吃太子参，需要根据咳嗽的类型和病因来判断。对于肺燥咳嗽、气阴两虚引起的咳嗽，太子参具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肺燥咳嗽通常表现为干咳无痰、咽干、口渴等症状。太子参的生津润肺功效可以滋润肺部，缓解肺燥，减轻咳嗽症状。气阴两虚导致的咳嗽，患者除了有咳嗽症状外，还可能伴有气短、乏力、自汗等表现。太子参能够益气养阴，改善气阴两虚的状态，从而缓解咳嗽。然而，对于其他类型的咳嗽，如风寒咳嗽、
风热咳嗽等，太子参可能并不适用。风寒咳嗽是由于风寒之邪侵袭肺胃所致，主要症状为咳嗽声重、咳痰稀薄色白，伴有恶寒发热等。此时应采用疏风散寒、宣肺止咳的方法治疗。太子参的滋补作用可能会使风寒之邪留恋体内，加重病情。风热咳嗽则是由风热之邪犯肺引起，症状为咳嗽频聚、咳痰黄稠，伴有发热、口渴等。治疗应以疏风清热、宣肺止咳为主。服用太子参可能会助热生火，不利于病情恢复。因此，在咳嗽时是否可以吃太子参，需要经过医生的诊断，明确咳嗽的类型和病因后，再决定是否使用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太子参可以泡水喝吗？太子参是可以泡水喝的，而且泡水喝是一种简单方便的服用方法。将适量的太子参放入杯中，用开水冲泡，浸泡10至15分钟后即可饮用。太子参泡水喝能够起到一定的益气健脾、生津润肺的作用，对于一些脾胃虚弱、食欲不振、咽干口渴的人群，日常饮用太子参水有一定的调理效果。太子参泡水喝还具有携带方便、随时可饮的优点，适合在工作、学习等场景中使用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太子参泡水时有效成分的溶出相对有限，如果病情较为严重，单纯依靠太子参泡水可能无法达到理想的治疗效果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建议采用煎汤等其他方法，以充分提取太子参的有效成分。太子参泡水喝时也要注意适量，过量饮用可能会导致上火等不适症状。一般来说，每天用6至10克太子参泡水为宜。同时，太子参泡水后，最后将太子参一同嚼食，这样可以充分利用其营养成分。今天我们全面深入地了解了太子参的功效、副作用、食用方法、禁忌等知识，相信大家对太子参已经有了更清晰、更全面的认识。希望这些知识能帮助大家正确看待和使用太子参，让太子参在为我们的健康助力的同时，避免给身体带来不良影响。以后的影片我们将聚焦另一种常见的中药材黄芪。你知道吗？黄芪在增强免疫力、补气养血、利水消肿等方面有着令人惊叹的功效，还隐藏着许多使用窍门和注意事项。黄芪究竟如何在身体内发挥作用？怎样根据自身状况合理使用黄芪？以后的影片为你揭开黄芪的神秘面纱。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不错过每一期精彩内容哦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。